OK， 这个礼拜有蛮多消息出来的，那我们除了回顾一下，我们也来讲一些新的东西吧。OK， 我们今天会讲到 iPhone SE Plus 或者是3代 ，Twitter 照片流出来证实 iPhone 12 mini 的名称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照片中还有另外一点是值得探讨的。那再来还有 Apple Silicon 的 MacBook Pro 的消息，然后我们还会讲到10月13号的发表会。OK， 那我们就先来讲 Apple Silicon 的 MacBook Pro， 因为我们上次说好要来讲这个消息。那据消息来源说，会在11月的第3个星期出货，但是发表的日期确切时间点还不确定。这会是一台14寸的 MacBook Pro， 然后不止一台，那意思就是说可能在配备上会有一些差别啦，但是这边不确定说是不是在它晶片的等级上会有差别，差别是不是只会在它的 memory 还有它的硬碟，这个点还不太知道。那其实我个人是很期待这一台啦，我现在已经讲了很久了，现在用的是2017年的13寸，这一台我们知道问题很多嘛，就是蝴蝶式键盘啊，还有散热等等的问题。那所以我个人希望在这台14寸看到，当然除了苹果晶片之外，那就是可能新的设计，然后 Face ID 啊，加上 Mini LED 的萤幕，有一点小期待就是会看到 Thunderbolt 4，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在华硕的 ZenBook S 上面都会有看到 Thunderbolt 4。这个时间点的话，在那个时候推出，其实 Thunderbolt 4是赶得上的。那苹果会不会放上去，这一点就还不确定。那据说应该是会取代掉低规的2款，现在13寸的。那现在低规2款13寸被取代掉，其实也蛮有道理，因为那2款我实在不知道它们存在意义是什么。然后我更不了解，就是说为什么他们先前要更新那个设计，然后一样放进旧的第8代晶片。所以我现在有点害怕，就是说我怕看到了就是低阶的2款一样的设计，然后换苹果的晶片而已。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，我会非常失望。但是这个消息来源说是14寸，所以我们应该是会看到新的设计。OK， 好，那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期待在这个新的 Apple Silicon 的 MacBook Pro 上面看到一些什么新的设计啊，或是什么新的配备在上面 ？OK， 那如果有更多关于这一台的消息，我会再回来跟大家讲。那再来我们讲 iPhone 12 mini 的名称是不是确定了齁？在 Twitter 上面发出一张照片，是新的 iPhone 12系列的矽胶壳后面的序号贴纸。那我们可以看 5.4 寸那一台就是叫做 iPhone 12 mini。那这张照片我也大概在3天前左右收到，但当时的消息来源希望这张照片不要曝光，但现在大家都看到，那我就可以来讲。那这个名称基本上大家已经猜测很久了啦。那其实叫什么名字或许可能不太重要，在现在这个时间点，基本上它的规格设计啊，跟它外形，甚至它的相机的规格，我们大概都知道。所以我觉得名字要怎么改不是那么重要。但这张照片有趣的就是说，我们在上面可以确认6.1寸的2台12跟12 Pro 基本上就是一模一样，因为它们连壳都可以共装同一个。那上一次我关于模具的影片，我们可以看到就6.1寸的其实是共用同一个模具，可是当时就是还有点不太确定，就在想说 Pro 等级的怎么可能也会跟12共用一样的外形？但是上一支影片我们谈到就是说相机的模组只有在12 Pro Max 的那一台会有很大的进步，这也间接的证实了就是2台6.1寸的可能基本上会非常相似。然后加上最近 Twitter 又有一个新的消息出来，那这个消息来源自己也有讲，就是说他也不是非常确定这个正确性啊。可是我觉得加上一下先前种种的消息整合起来的话，我觉得蛮有趣，我们可以来听听看。依他的讲法就是说2台6.1寸的12跟12 Pro 价格会只有差$100。那可能有人期待是说12 Pro 的价格会向下调，可是看起来好像不是这样，应该是说12的价格会向上抬一点，会越来越接近 Pro 的价格。那我觉得在这个规格上的差距，这样也有道理。那这样就觉得说，那 Pro 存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同尺寸、同样的 OLED 萤幕，然后同设计、同处理器、同感光晶片，那有多少人会为了多了那一颗2倍的望远镜头，然后而去买 Pro？ 而且这一颗多的镜头还是用一个不是很好的晶片，还是说这个 Pro 的存在就只是一个行销术，就让人家觉得 Pro Max 非常值得？那可能它价格会垫高多少，会让你觉得说相对来讲，这个 Pro Max 好像真的有比较大的升级。那这一点就不太确定，因为到目前为止，在 Pro Max 的价格，我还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很确切的答案。但其实整体来讲 ，iPhone 的产品线跟几年前比起来，也算是越来越广了。那策略上跟先前也有非常大的不同，因为现在多了一个非常超值的版本，叫做 iPhone SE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讲这个。那关于 iPhone SE 的下一代，我们现在先简称它是 iPhone SE Plus 好了。那在上个月的影片，我有讲到，就是说他们内部在测试就有3个不同的版本哦，这3个不同的机型，他们在测试哪一台会变成 iPhone SE
SE Plus。那我最近得到的消息就是说，设计会像是 iPhone XR 的设计，那意思就是说它在背后会保留单颗镜头，那这个镜头数的差距也是 Apple 在产品线之间切割的一个重要环节。苹果 logo 会至中，然后再来一样采用 A14的晶片，正面的部分会沿用 LCD 的萤幕，刘海会缩小一点点，然后不会像先前有人传出来的那个单孔刘海，因为 Face ID 会拔掉，但是他们还是要有空间放相机，还有喇叭，还有光源感测器等等，然后会沿用像 iPad Air 一样的侧边指纹解锁钮。那说真的，以现在的情况看来，我觉得这一台一定是会大卖啊！就光是侧边指纹解锁这一点，这会是第一次在 iPhone 上面有这种刘海全萤幕设计，然后又加上指纹解锁的功能。萤幕大小适中啊，尺寸也适中，我觉得很多人会很喜欢这个手感。LCD 的萤幕对我来说，其实苹果的调教是非常的好，我觉得没有 OLED 不是一个太大的差别。那我们再讲回来到这个 A14 晶片，那上次有提到消息来源说关于 A14 的晶片有降频的版本，那 Twitter 上也有一个人有类似的讲法，那可是他的说法并不是在 iPad Air 上面，他当初的讲法是说这个降频的版本可能会用在 iPhone 上面。那在这个部分他不确定是说会在 iPhone 12 mini 还是说在 iPhone SE Plus。那当然我觉得确切是要怎么样，是要等他们全部出来都实测之后，我们才知道它的跑分，然后看看说是不是哪一个版本有降频后。但有点确定的就是 iPad Air 还有 iPhone SE Plus 的相机功能其实都是阉割版本的。如果说我们在 iPhone 12上可以看到这些超强的影像处理功能，像我上次影片讲的，那这些功能基本上绝对不会下放到 iPad Air 还有 iPhone SE 上面。那虽然他们同用 A14 的处理器，那这一些功能又是 A14 处理器可以办到的，所以当然在某些方面讲起来，你没有下放这些功能在比较低阶的机型上面，那基本上就是它的晶片没有发挥到极致嘛。那这个就像 iPhone SE 第2代，他们有 A13的晶片，可是在夜拍啊，还有 Deep Fusion 他们都没有下放一样。那还有另外一点就是在晶片的跑分上，其实也是看得出来它跟11系列的差别。所以从这一点看来，我们也很有可能在 iPhone SE Plus 的 A14 跑分上面看到跟 iPhone 12系列的不同。但这个跑分的差距，那先前有人就讲说，可能是因为记忆体的配置不同。那有人也觉得说这个是苹果刻意降频。那我觉得不管是哪一点，或是说两个其实对这个都有影响。那这个都代表说苹果其实在这个产品线都还要做一点切割出来。可是我们实际使用上讲回来啊 ，A14就是一个效能很强的晶片嘛，那其实配上这些低阶的产品，在实际的日常使用上，就算它降频，它还是效能过剩，一般使用其实都不太会感觉得出来。那这个 iPhone SE Plus 它的预计上市的时间就是明年的上半年，那可能就是在3、4月的期间。那 iPhone 12呢 ，John Prosser 现在有讲出来，就是他认为的发表会是在10月13号，是全部的机型一起发表，然后预购的时候是在10月16号。可这边他没有很确切的讲说预购的时间是不是会4台机型全部同一个时间可以预购，出货时间会在10月23号。那他也是没有很确切的讲说是不是4台同时间出货。那关于这一点，我有更多的消息会再回来跟大家讲。可是现在既然讲到 iPhone SE Plus， 我觉得我们就可以讲到一点，看到这个 iPhone SE Plus 可能会有的一些规格，然后还有它所配备的指纹解锁，加上现在 iPhone 12系列整个都向后延后的推出，我觉得现在听到这个 iPhone SE 的消息，可能很多本来要买那3款比较低阶，就是 5.4 寸、2款 6.1 寸的人，可能会不会相对会去思考，就是说他是不是还会想买现在的 iPhone 12？那当然，关于 iPhone SE Plus 的价格，我们现在还不知道，我们就先预想它大概在499美金的这个区段吼。那这个价格讲起来，如果它又配上 6.1 寸的萤幕，那可能相对来讲，我觉得它竞争性算蛮大。然后又在现在这个情况，很多人都需要戴口罩，它又会是第一台全萤幕的指纹解锁的 iPhone， 所以其实从我自己的角度上看来，如果说我今天本来想买给长辈一台 iPhone 12，那我可能就会觉得，那我等一下，那我等到明年，那可能指纹解锁对他们而言也相对比较方便。那如果就我个人而言，我已经会少买一台 iPhone 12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要讲到今天的第2个问题，你们如果本来有想买 iPhone 12系列的人，那不管你想买的是哪一支，那现在听到这个 iPhone SE Plus 可能会有的规格，你们会不会有一点迟疑，然后想说，既然都等到那么晚了，那要不要干脆等到明年上半年，然后直接买 iPhone SE Plus 好了？那我想希望听听看你们大家怎么想，是不是有跟我一样的想法 ？OK， 那你们大家可以看到进来的影片比较多专注在评测上面，因为有很多新的产品出来。那当然有任何新的消息，我也会赶快回来跟大家讲。那不管你是喜欢评测类的影片啊，还是快报类的影片，都要记得订阅频道，然后按下小铃铛。然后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出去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快报就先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影片见喽，拜。